好，大家好。上节课我们讲到了痰热啊，就肺热壅肺型的支气管炎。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学一学痰热壅肺型的支气管炎。什么叫痰热壅肺呢？就是当上节课就讲只是肺有热，现在它是痰热互结导致的支气管炎哈，就是一直会咳嗽哈。就是什么叫痰热壅肺型的支气管炎呢？就是肺脏受热邪所困扰，使得痰湿停留不善，进而形成痰热啊，这个痰壅的状态哈。什么意思呢？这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肺啊，它本身就有些津液哈，我们的肺本身就有些津液，就在我们这个地方就本身就有些津液，但是呢，因为肺啊，它宣发不利，就是它不能把那个水湿，不能把那个人体所用的那个津液代谢到全身，因为有热，它就不能正常的代谢掉了，它就一直在干嘛？在这肺这地方形成了痰湿啊，形成了痰湿，然后又有热的煎熬那个痰湿呢，它就成为那个痰热啊，就在这里就会在这里边呢。那么首先第一个症状呢，临床症状要看第一个是什么？咳嗽啊，那咳嗽啊，就是咳痰，这痰量呢就是质地粘稠，色黄白，有时带血丝。然后把痰咳出来之后呢，那个喉咙痒就减轻因为它有痰，因为机体它想把那痰咳出来就是它这个地方的因为有热，所以它质地比较粘稠那么这地方痰量较少，也可能痰量较多就是痰量可能会比较多，所以呢，肺热咳嗽和痰热咳嗽其实它们有相似的地方。痰热咳嗽说明了什么？就是这个地方的肺痰多了一点，肺热咳嗽呢，就是里面的痰就少了一点，仅此而已，对吧 ？OK， 因为有痰，它阻塞了那气管或者支气管或者细支气管，所以它会胸闷它会气喘因为气喘原因就是因为干嘛？有痰堵住了，它呼吸不顺畅因为有热嘛，它痰热也是肺热的一种。那么它会形成干嘛？口干咽燥、嗓子痛或者声音嘶哑这个地方它都会有那么还有一个地方你怎么知道这是痰热呢？很关键，就看这个舌头，看到了吗？是不是舌质很红？这个地方的舌质很红，它这个苔干嘛？黄腻苔。这个黄代表有热黄代表有热，这个苔很厚，见不到很厚，它见不到这个底的了。就是说这层苔干嘛？这一层苔干嘛挡住了，看不到这个舌头了。那么我们把厚腻苔不是黄是厚腻苔，我们叫做有湿气比较多，就很厚的正常人的舌苔是薄薄的一层那么这层很厚了，就是湿黄厚腻苔就是有代表湿热所以有湿热，那么还有咳嗽又咳黄痰，所以我们就有痰热症叫痰热症。那么在广东人呢，这种舌象就叫湿热广东人说总有湿，其实是不对的，因为每个人他都会有一些舌苔在上面，都是很正常的那么他会随着时间早上起来的舌苔当然会厚一点，对吧？中午的时候它就会薄一点，这是一种正常现象那么像这种情况呢，一早上起来看到很厚黄厚腻，就代表体内有湿热，但是湿热在哪个地方呢？你不知道，你现在不知道，你只知道这个地方它的体内它是有湿热的。那么你看到咳痰一看到咳痰很黄很稠，对吧？痰中带血还咳嗽，就说明这痰在哪个地方就说明这个痰在哪个地方，它在它的肺那么只是看这个舌头是不知道湿热在哪里的，所以你不能去劝他用药。比如说一个人就口苦口干，然后这个地方呢出现黄厚腻苔，然后舌是红的说明哪里有热？是肝有湿热，对吧？因为只要肝有湿热，有湿热，那么这个它就会红它会红。那黄厚腻苔舌质红，只能代表什么？它体内有湿热它体内有热，并且有湿热在哪里？不知道，要看它的症状，要四诊合参一定要四诊合参。那么一个人他既没有口苦那如果一个人他黄厚腻苔他也不口苦也不口苦，什么状况都没有，但是你要通过他的脉象，如果他的脉象是弦硕脉就知道它是肝，这个嘛，肝有热这是肝有热的一个特征，叫弦硕脉。所以有些脉叫特征脉，你要知道就叫特征脉。那么弦硕脉就证明肝有热，那么肝有热会不会也不会产生黄厚腻苔呢？会有的人弦硕脉它代表有肝有热，但是呢它不一定会干嘛？它不一定会有这种舌苔黄厚腻，这种舌苔黄厚腻是临床是很典型的，你一看就知道黄厚腻有湿热了但是病它都不按套例出牌的它不会那么简单让你被发现它。所以你一定要四诊合参，要确定它的气血阴阳并位在哪个地方。我说的这是比较典型的例子，很典型只是很明显，这些症状非常明显，所以它很明显，所以它让你知道这个情况所以呢，如果单单是前面这些症状，什么咳嗽咳痰这些只能说明它是肺热，对吧？肺热它可能咳痰会比较多这咳嗽的咳痰它可能会比较多，痰中带血，我们也可以是肺热。但是呢，如果一看这么黄厚腻苔干嘛？就代表它什么？代表痰热症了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呢，你不会号脉也没有关系，可以看这个舌头，就看指征就看指征看特征，看病症那么这个病症，那么我们看一下那么有时候我们看这个病机这个怎么解释你看首先痰热是指痰中的热邪，痰为什么会有热邪呢那么痰热是指痰中有热邪记得是痰中有热邪，其实就是痰热互结我们中医叫痰热互结。为什么会痰和热相互结在一起呢？是因为热没有去除掉然后它蒸干，它把那个肺的津液蒸的比较粘稠，然后它那个痰热再焦灼在一起，因为热邪本身就是一个邪气，痰呢本来就是人的病理产物，那它在这个地方相互交结，所以叫痰热互结。这种病很容易会发展的叫什么？肺脓肿就是肺脓肿会发展成肺脓肿OK。那么这个特征我这个地方我们中医讲它特征，它的痰液干嘛？粘稠、黄色、有臭味，还有痰中带血它就是痰热症
症的一种表现啊。它可能咳痰这个地方你也可以认为是什么肺热啊，肺热。然后如果这个地方的痰的很多，你一拍 CT 的时候，一看哦，很多痰在里边啊，就痰热症啊。这是由于什么受热邪之害啊，导致肺气壅滞，痰湿凝聚不散所致啊，没错啊，就是因为痰热护结那个地方，它那个热散不掉，所以这时候我们一定要干嘛？把肺热给清了，然后把痰给弄出来，对吧 ？OK， 同时痰热也可以导致肺气阻塞，影响气机通畅啊，呼吸不利嘛，从而引发呼吸困难、胸闷、气促的情况啊。我们也知道了，那个支气管那个地方它一干嘛有热有痰，它就堵塞住那个支气管了，所以它呼吸交换氧气的时候啊，血氧交换的时候就呼吸困难啊。那么痰热指的是痰中有热邪，主要表现为痰液粘稠、黄色、有臭味，这都是肺热受邪害导致肺气壅滞、痰湿凝聚不散所致。同时，痰热会导致干嘛？肺气受阻塞，影响气机啊，引发呼吸困难啊。这就是一个痰热哈。OK， 那我们看看了，那么痰热的时候我们该怎么治疗哈？那么常用第一是麻黄啊，麻黄它可以干嘛？把这个痰热通过打开毛细管把它促进痰液排出使支气管扩张，加快呼吸速率，促进痰液排出，就是麻黄啊。麻黄我们中医认为它发汗解表、宣肺开阴，这个去痰止咳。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用麻黄就用它干嘛？去痰止咳的功效就是让干嘛？把那个痰液给干嘛呀？通过就刺激那个，就是增强那个肺的排痰的功能所以就是麻黄西医他就说，西医会认为什么？说麻黄碱可以刺激交感神经，使支气管扩张，加快呼吸速率，促进痰液排出还有一个桔梗，我们学了这个桔梗也是干嘛？清化热痰的它也可以干嘛？清化热痰，这个桔梗它可以干嘛？利咽化痰，叫宣肺化痰。说白了就是干嘛？把那个痰液能迅速的干嘛？就是排出体外那么西医怎么认为？他说含有皂苷和黄酮类成分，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分泌，呼吸道黏膜分泌，促进痰液排出那么苦杏仁也是一样它一样干什么？它可以润肺化痰、清热解毒它一样。我们上次已经学过了，这个苦杏仁一样，如果你肺有痰热症的话，它可以更快的就是排出炙甘草之前也说过了，炙甘草对吧？它有干嘛？润肺止咳、清热解毒、缓和药性的作用，痰热壅肺咳嗽痰少的情况，就里面有热，你可以促进干嘛？你可以干嘛？促进它那个黏膜排出还有一个很重要。因为薏苡仁那么中医就用薏苡仁大家就薏苡仁广东人经常煲汤用的薏苡仁那么它有什么作用呢？它有干嘛？中医认为它健脾化湿，干嘛？利水消肿、润肺化痰的功效那么这地方呢，也就是说，如果你体内有过多的水湿代谢不出去的话，就是水湿痰湿这种代谢不出去的话，你就可以用薏苡仁就是薏仁。比如说我们肺脓肿里面有很多的很多的痰液，对吧？那么我们可以增加干嘛？增加薏苡仁30克我一般的话，如果肺脓肿的话，我要30克到60克60克这种它可以促进那种肺脓肿的痰液排出就是促进它排出。OK， 我们再看桑白皮桑皮也一样，它可以清肺热然后同样可以化痰那同样它有黄酮类的成分，可以促进干嘛？痰液排出，增加呼吸道防御能力，减轻炎症还有槟榔槟榔那个理气化痰这个理气化痰，它给理气化痰说。理气化痰是什么意思？就是可以促进呼吸道的通畅那么它有槟榔就有挥发油这些黄酮类成分能促进的排出，所以有时候你肺热也可以，因为你呼吸不畅对吧？我们要干嘛？要顺下那些气顺下那废气就理下那个气，理气就是意味着什么？就是它可以干嘛？打通那些痰液把那痰液把痰液给弄走排出体外就槟榔。还有一个紫菀这个紫菀我也是常用的，它也是用于肺热的它有润肺化痰、止咳平喘沙参一样因为你们有热了嘛，对吧？你们有热，我们可以放点沙参这样，它可以干什么？它可以干嘛？滋阴润燥。因为肺有热之后呢，它会把肺的津液给蒸干，对吧？这时候我们是不是要补充肺的一些津液进去？没错吧 ？OK， 那它一样可以清热化痰因为它是滋阴药嘛，对吧 ？OK， 我们再看看这个金芥穗金芥穗一样可以有发散风寒宣肺化痰、止咳平喘的作用这个地方一样它一样。那么痰湿壅盛、咳嗽生湿的情况，金芥有挥发油的成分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分泌，增加痰液量，促进痰液排出，就金芥会那我们中医就会就它是发散风寒，所以发散风寒就是增加肺的干嘛？宣发能力就是宣发能力把那痰给排热出来OK， 我们再看看大家有没有想过痰热壅肺这个痰热壅肺痰热壅肺的时候，那么它是不是有热症，对不对？那我们可不用麻黄呢？可不用麻黄我们再看痰热壅肺可用麻黄，也就是说所有有关于痰液咳嗽的人都可以用麻黄虽然属于热性药物，但它是一种很特殊的药物这个麻黄在中医理论中，麻黄的性质为温性而不是热性，而且它有较为温和的发汗作用，还有开窍行气解表，可扩张支气管，促进呼吸道通畅也就是说，如果你碰到这种咳嗽发烧了，你可以加点这种咳嗽发烧那咳黄痰你可以加点麻黄它可以促进干嘛？痰液排出那么我们看一下这种痰液排出呢，我们怎么治大家看我们可不可以用这种桑白皮麻黄、杏仁、秦连根、生姜、炙甘草这种煎服，用于痰热咳嗽痰热壅肺症导致咳嗽，这样你可以用对吧？因为这个苦杏仁叫润肺止咳那种桑白皮也干嘛？可以促进痰液排出对吧？它可以润肺，它可以干嘛？大家看了桑白皮的功效，它可以干嘛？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桑白皮的功效就是干嘛？清热就是可以清肺热，那同样干嘛？促进痰液排出还有喉咙痛也可以用对吧？因为肺热导致喉咙痛那么它同样给桑白皮也可以用肺热咳嗽好。那么再看这个罗汉果罗汉果我们大家在广东人经常吃罗汉果对不对？也就是它是可以干嘛？
它是可以干嘛？它可以清肺热，对吧？清肺热啊，清掉肺热，还有可以干嘛？就清掉肺热，芦根也可以清掉肺热啊，苦性的啊，桔梗也是。那么桔梗它也可以干嘛？它也可以干嘛？促进痰液排出，对吧？还有炙甘草都是用。所以呢，就罗汉果芦根汤。所以大家看了这个组方是不是一学就很简单了，对吧？不难啊。那我们去看一个麻杏子甘汤这种配伍可不可以？肺热用石膏可不可以？一样可以，对不对？用苦性的干嘛？用麻黄和苦性的干嘛？增加痰液排出啊。所以呢，治疗这个肺热这种肺热咳嗽啊，大家是不是觉得很简单？对不对？这种痰热是很简单。那我问大家，对于不是痰热而是肺热咳嗽，可不可以用这个方子？一样可以用，对吧？是不是都可以用啊？是不是这些方子都可以用啊？没错吧？所以如果你吃这些方子有症状有缓解了，那么再抓一剂一剂这样就可以解决了很多这种痰热咳嗽导致的症状啊。好，这个视频就到这个地方。